诸位同学，上一次讲到古大德对于第十八愿有种种的说法，我们讲《弥勒所问经》里面说的十念，特别提出来给诸位做个介绍。《弥勒所问经》另外一个名字叫《发起菩萨殊胜制要经》，过去我们在此地曾经详细地讲过一遍。这部经对现代修行人来说，无论是在家出家，都非常重要。这个里面的生命境界虽然是很高，不是我们能够做得到的，可是虽然做不到，也应该心向往之啊！尽可能去学习，对我们消除灾难有决定性的帮助。现在这个世界，诸位能够很清楚、很明白地觉察到，天灾人祸一年比一年频繁，一次比一次严重。有许多同学问我，我告诉他，这个灾难是刚刚开始，还有严重灾难在后面。灾难是怎么发生的呢？佛给我们说得很清楚，我们要能体会得到啊。佛的话句句真实教诲，《金刚经》上说得好啊！若菩萨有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即非菩萨。由此可知，菩萨都已经立四相了，何况是如来？所以佛菩萨没有我啊，没有我就是没有自私自利，没有贪嗔痴慢啊。我们在华严经上读到，佛身广大遍十方，我们的身跟佛身没有两样。这一手机我们费了两个小时把它讲完，我们身跟佛身是一个身，佛觉悟，我们迷惑。他这个里面的含义告诉我们，虚空法界一切众生一个心，真心一个心，
真如本性，一个身清净法身，谁懂得呢？懂得的人就叫法身大士，就称为诸佛如来。不懂的人呢，这称为凡夫啊。可是事实真相与懂不懂没有关系啊。懂的人我们叫觉悟，不懂的人叫迷惑啊。事实真相没有迷悟啊，心没有迷悟，性也没有迷悟，化身也没有迷悟。我们要想破迷开悟啊，灾难就没有了。所以灾难从什么地方来的？经上讲得很清楚啊，洪水是众生贪心感得的，贪是水啊。火灾、战争是嗔恚心感得来的，风灾愚痴感得来的，地震是傲慢感得来的。所以众生一天到晚造什么业？贪嗔痴慢，感得来就是风灾、水灾、火灾、地震，从这来的啊。佛经上这种说法现在科学家不承认，为什么呢？他还没有证明，科学还没有发展到这个地步，也许再过几十年新的科学家出来了把它证实了。佛在经上讲的这些道理啊，近代科学家已经证明了不少，所以科学越进步，对于佛法越有帮助，这跟其他宗教不一样啊。佛能够把灾难的根源给我们说出，我们不从这上下手，如何消灾免难？所以佛菩萨出世，他所做的世间第一等的大事，就是觉悟众生啊，帮助一切众生破迷开悟啊。让你对于一切人事物真正能够升起真实的智慧，现在人为什么这么愚痴？为什么造业？追根究底，那个原因不受圣贤教育的过失吗？今天整个世界把圣贤教育通通丢在一边，学的是什么呢？学习的是功利的教育啊！这个教育教人争名夺利啊，损人利己啊，这种教育增长贪嗔痴慢。哪一个地方贪嗔痴慢多，这个地方灾难就多；哪个地方人心朴实啊，老实受罚，
贪嗔痴慢的念头少，这个地方就没有灾难了。所以诸位仔细去观察，你读历史，看看过去，仔细观察现在这个世界各个地区的环境，你就证明佛讲的话没错。佛教到最后一个阶段，信结行证，是叫你把它证实，所以它不是迷信啊。凡是不能够证明的，那就是不可靠。佛所讲的字字句句，你都可以在事实上去求证，所以它是真实的学问，真实的教诲。上一次我们介绍这个身念，讲到第三条，发护法心，不惜生命，于一切法不生诽谤啊。这一句话的意思没有说完啊，我们必须要晓得，现在这个时代，就是世尊在《楞严经》上所说的，邪思说法如恒河沙，什么叫邪思？所说之法违背圣贤，所说之法令一切众生生起是非人我，生起贪嗔痴慢，这就是邪思说法。如果是佛法，佛所说的法呢，决定叫一切众生得清凉自在啊。去除是非人我，断尽贪嗔痴慢，烦恼轻，智慧长，这是佛法。所以护法非常不容易啊！不惜生命这一句话，真正说到恳切之至啊！如果爱惜自己生命，就不敢护法了。必须舍弃生命，也在所不惜，希望正法能够常住世间。为什么呢？正法能够救度一切众生啊。他用什么方式来救度呢？帮助你开智慧。只要你有真正的智慧，无论什么事情，你自然就处理得非常恰当。这就是度众生的。只有佛法教人，佛陀的教学，佛陀的教育，真正能够帮助人断恶修善，破迷开悟，转凡成圣。刚才有同学来告诉我，晨光别老居士的冤亲债主又来了。这次来是态度非常善良。告诉
我们这里面大众，他们很感谢佛法帮助他们。居士林这边有护法神，他们原本是进不来的，但是因为陈老居士是这边的灵长，他们跟陈老居士有关系，所以护法神网开一面，开门让他进来，但是停留的时间不长。他们非常想听《地藏经》，问到哪个地方可以能听得到，所以我们同修现在开放二楼，二楼啊播放《地藏经》的录像带，让他们来听。我听了这个话之后，一定要给他们供牌位，四楼、五楼、二楼都供牌位，这样子这一些鬼神在这个居士林活动就没有障碍了。我常常跟同学们说，这个道场有佛菩萨，有护法龙天，有这些鬼神，陈老居士这些冤亲债主都会变成居士林的护法。我在前几年也请了一些鬼神到这边来护持，所以这个道场庄严，气氛好，磁场好，这里头修行的众生多啊，我们肉眼看不见的比看得见的不晓得多多少倍呀！新加坡有这么一个道场，不但这个地区有福报，连整个东南亚都有福报。但是我们自己心里很清楚，我们做一些好事，佛欢喜，魔不欢喜啊。魔对我们恨之入骨啊，嫉妒障碍啊，想种种方法来破坏啊，我们心里很清楚，可是不惜生命啊，我们就不在乎魔了，就不怕魔了。我们自己想想，决定没有一丝毫为自己的名利心，没有一丝毫为自己利益之念头，佛教给我们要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我们认真努力在学习啊，认真努力在做啊。我在这边做，黎木元居士也认真努力在做。如果有丝毫利益的念头，自私自利的念头，佛菩萨不会护念的，护法神也走了，鬼神瞧不起你啊。你们且看了这个铁木山齐居士的报告，你们就知道了。
如果心里头念头不正，鬼神都瞧不起，甚至于鬼神都侮辱你。总要自己身心要端正，魔王魔子魔孙厌弃我们，有护法鬼神他还尊重呢，他看到欢喜，所以不惜生命是对魔说的，于一切法不生诽谤，这是非常非常重要。这个《弥勒所问经》里面对于这桩事情讲的太多，诽谤正法，果报都在阿鼻地狱。那么我们今天修学正法，弘扬正法，诽谤的人多，我们也无可奈何，不能说因为他诽谤我们就不干了。我们要不干了，我们能对得起诸佛菩萨吗？我们能对得起历代传法的祖师大德吗？能对得起今天全世界苦难众生吗？所以什么样的障难我们还是要干，这真正是救护一切众生啊。绝不能够畏惧。你们年轻法师们一定要懂这个道理，护持正法，不惜生命，自然能得诸佛菩萨护念，龙天善神保佑你。再看底下这一段，四者于忍辱中生决定心。这个教诲，特别是在这个时代，一定要认真学习。为什么呢？这个时代没有人教你啊。我们在社会广大群众，几个人懂理啊？几个人如法了？他不懂理，他不如法，不能怪他，他没有学过，没有人教他。连我们佛门也不例外啊。我后天要到北京去参加那边的国庆盛会，所以我找出一件黄海青，这要随俗啊，那边法师都穿黄的，我们穿这个人家看得别别扭扭的，多难看呢。我把海青找出来了，就放在床上，我就看看有没有人给我叠一叠。一直到我到这儿没有人给我叠，还是我自己去叠吧。悟弘法师、圣学法师来做侍者，我就给他们讲了，你们看看讲经法师多可怜，海青放在这都没有人给他遮叠。修忍辱波罗蜜，
我看到别人东西，我会给他整理的好，这个整理的好啊。他们不会呀。我们在任何地方看到一下，你说桌子不干净，我们自然就会把它擦干净。椅子没有摆整齐，自然就给它摆整齐，哪里还要人教啊？为什么要这样做呢？礼敬祝福。我们在普贤行愿品讲了多少遍呢？你讲了，懂得了，你要做到啊！这是对诸佛的礼敬呐。他们虽然跟我很久了，毕竟时间还是短。要多少年才能学会呢？才会有这个印象呢？总得二三十年呢。哪有听个十遍八遍，他就觉悟了，他就会了？那是人中上根人呐，中下根人不行呐，总要听几百遍、几千遍、几万遍，他才会有这个印象，他才能回得了头来。所以这个教学，世尊当年在世，为什么要说法四十九年？说法四十九年，对中下根的上根立志的时候不需要很短的时间他就明白了，他就通达了，通情达理呀。现在没有人教了，大家都不懂了，所以我们要原谅一切众生自己一定要忍受还要欢喜去教导他们成就他们，希望这个世界这个社会能够恢复良好的秩序。这个秩序不是法治法治是勉强的，你心里头并不服啊。这是教学，教学从内心里面生出来的，善心、善意、善行，无一不善。所以今天教育我们实实在在想不出谁能够承担，我想的很多，最后只有求教于一切宗教家们我跟全世界每个宗教往来目的在此地，希望所有的宗教都能注重宗教教育，而不仅仅在形式上都能够懂得宗教教育，都能够落实宗教教育，提倡宗教教育，我们这个社会有救。众生的劫难决定可以化解，如果众生不回头依旧造十恶业，这个社会往后就不堪设想。现在我们走到大灾难的边缘，回头还来得及回头需要人领导
没有人教我们，我们怎么会回头？怎么会觉悟？所以我们面对现实的社会环境，忍辱是第一桩重要的事情。什么都能忍，在忍辱当中生决定性，我们决定向佛菩萨学习，我们肯定佛菩萨是有究竟圆满智慧的好老师，我们要唤醒社会大众，重新认识佛教，肯定佛教。佛教不是宗教，但是佛教变成宗教至少有300年了。所以今天人家说佛教是宗教，我们也不能反对，它确实变成宗教了。可是300年之前的佛教不是宗教，它是教育，用现在的话来说，它是多元文化的教育。释迦牟尼佛是什么人呢？释迦牟尼佛不是神，他是一个多元文化的教育家。我们用现在的话来说，是一位终身从事多元文化教学的工作者。我们要认清啊，我们今天在这个社会干的是哪一行啊？是真正利益一切众生，乘船佛陀至善圆满的教育，但是社会上没有人能认识，所以忍辱就非常非常重要。我们在世间做第一等好事，受最严重的侮辱，那这人还能活得下去吗？还是要活下去。为谁活呢？为这些迷惑颠倒众生。他要不迷惑，我们可以改行啊，干别的行业啊。就是因为他迷惑，没有办法了，逼着我们选择这个行业。世尊在《金刚经》上告诉我们，一切法得成于忍。我们仔细读大乘经，佛说了许许多多这些教诲，好像都是为我们现代人说的，好像都是为我们自己说的。我不知道同学们有没有这种体会，我们面临着许许多多的困境，展开佛经，我们的精神呢又提起来了，好像得到佛菩萨了，不断在鼓励我们呐。世间人不认识，佛菩萨认识啊。世间人回报，佛菩萨赞叹呐。所以，如果我们是不读经律，不听讲经，这个退堕是决定不能够避免。你会随顺烦恼习气，
所以佛在经上讲，日子很难过啊。你的心很劳苦啊，忧虑、牵挂的事情太多太多了，你的心放不下。你所作所为，佛在经上讲，太危险了。危险在哪里呢？死了以后，三恶道去了。你说这个多可怕？佛眼睛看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我们迷惑颠倒啊，以为自己所做的都是正确的，错了。我这一生可以说是非常幸运，得张家大师的教诲。那个时候我26岁，我相信他的话，听他的话，他叫我一切看破放下。将这一生奉献给佛法，这一生自然由佛菩萨照顾。我听了很欢喜，觉得我可以这样做，值得这么做法。我一生没有忧虑，有同修来给我算账，我告诉他，我一生没算过账，一生不知道钱的数目，这个东西多操心呢，多麻烦呢，生不带来，死不带去，搞这些东西不叫累死人了？账你们去算，算好来告诉我也行，不告诉我也行，因为我对这个东西不关心呐。世间人对这个看得很重要，我看得太淡薄了。所以我们这些年来几十年了，我做这些事情完全秉承印光大师的遗教，我只做一桩事情，印经布施。为什么只做这桩事情呢？我的力量很薄弱，我从来不问人要钱，饿死我也不会告诉你我快要饿死了，我不会跟你讲的，我也不会求你帮助一文钱的。所以大家送的供养都是自动的，你们供养的多我就多做，供养的少我就少做，不供养最好啊，我没事做啊，你说多自在啊。你们供养多了还讨麻烦呢，我还替你们就是好事。古人讲的好啊，多事不如少事，少事不如无事啊！释迦牟尼佛聪明，只接受啊一钵饭，金钱不接受，所以他没事做啊，他快乐无比呀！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接受呢？大家不晓得这个世间什么是好事，什么是最好的事。你不知道种福啊，我帮助你种福。种福里头最大的是什么？
弘扬佛法啊，最大的佛法，佛陀不在世了，就要靠法宝啊，要靠经典了，流通经典是世间第一等的福报，唯有流通经典，正法才久住世间。众生依正法才懂得什么叫善，什么叫恶，什么叫迷，什么叫悟。所以这个是世出世间第一等的善事，第一等的好事啊。印光大师一生就做这一桩事情啊！你看看中国大陆过去许许多多灾难，印光法师没有去赈灾，印经布施啊！印经弘法是救一切灾难从根本救起啊！灾难的根源是人心不善啊！佛陀的教诲是教我们断恶修善。佛说得好，一切法从心想生呐。众生心里面都想善，社会上所有灾难就没有了。灾难的根源是大家都想恶，都想贪嗔痴，都想名闻利养，都想五欲六尘，这还得了吗？天灾人祸是从这里来的。这些道理古圣先贤都说，说的最多最清楚最透彻最明了的是佛经。所以印祖一生就锁定这一个工作。我懂得印祖的用意，懂得他老人家的存心，我接着干了。希望佛门当中代代有传人，我们只做这一桩工作，这一桩工作做好了，所有一切都好了。所以全心全力做这么一桩事情，那么这一次我到北京庆祝中国建国50周年纪念，我也送一点小礼物送500套龙藏。还听说房山的石经石刻的大藏经，想想古人他们的用心，唯恐在天灾人祸当中佛法失传。想什么方法呢？把大藏经刻在石头上，整部藏经啊刻在石头上啊，工程总共用了将近800年呢，用了800年的时间呢，工作的人员三四百人工作，搞了800年才把这部经完成，藏在9个山洞里面。我在93年
大悲经，照破了，告诉我，你一定要去看。他派车派人呢，带我去参观。我看了之后，叹为观止，那个工程之大，不亚于万里长城。所以我发心的想把这套藏经印出来。我干这个事情啊，这个事情没有人干。为什么呢？一般人不知道这个工作的重要。不知道这一桩事情对全世界一切众生的利益。第一等利益了，第一等好事啊！真正利益一切众生，利益千年万世啊！古人这样的苦心留给我们，我们如何把它发扬光大？只有大量的印行流通，希望在全世界每一个国家图书馆、每一个大学图书馆都能够收藏，希望有年轻有志气的学者们，你们出家都是学者，认真努力的修学，自心化他，这样才成就圆满功德。可是这个事情能不能成功，就在忍辱里头有没有决定性。果然能忍辱，忍辱当中生决定性，你决定得住佛菩萨护念，佛事门中有愿必成啊，有求必应啊。我们要能信得过，这个是当年张家大师教给我的。连做佛、做菩萨都求得到，这个世间一些事情都鸡毛蒜皮啊，太微不足道了啊，哪有求不到的道理？问题求要如理，要如法，合理合法，就有求必应。我在早年讲经，说这个话大概总是30年前，30多年前，我在台北法华寺讲地藏经，有一位法师，这个法师叫德荣，已经过世了，那个时候他听我讲经，讲到啊这个有求必应。我讲完之后下来，他问我说：“法师啊，你说佛事门中有求必应呢，这个话不太可靠啊。”我说：“怎么不可靠呢？”他说：“我在佛菩萨那里发个愿，求一个电冰箱，求了3年都没有消息啊。”我就问他，我说你的道场有多少人住啊？他说就是我一个人。我说一个人没有必要了，你求的不合理不如法了，就没有感应了。我告诉他说，我学佛这些年当中真的有求必应，从来没有一样空过。
他问我：“你求什么？”我求经书啊。我只要想到那部经书，快呢，大概一两个月，就会有人送给我。最慢的一个，半年。中观论书，因为这个我的印象太深刻了，我想这个书，想了半年，有人送来给我，中观论书，现装本12册。我说我真的是有求必应的，我老师告诉我一点不假，我学佛我需要经书啊，这是合情合理的。我说我学佛我要去求个冰箱，要过束缚，那个恐怕佛陀就摇头了，你要这个干什么？我要经书，这个佛会点头啊，会同意的。我要物质享受，他就不会同意了。所以我们一定要懂得这些道理。特别是年轻人。年轻人物质的诱惑力量太大太大了。所以要远离。并不是不能享受，是怕你堕落，是这么个道理啊！所以古大德示现苦行的就多了。那么你们诸位念过《梵王菩萨戒》在戒经，《梵王经》里面。佛教给我们如何对待讲经的法师。恭敬供养。日式三两经啊，你们都念过啊。每一天供养他吃饭的时候要用多少费用呢？3两黄金啊。表示自己真诚的敬意。受老师的恩德了，对老师要有报答，报答不尽的，这是一种表示。鸠摩罗什大师到中国来，这个大家都知道啊。那个时候秦王姚兴以过师之礼接待他，拜他做老师，给他建宫殿，还派遣10个宫女去照顾他，师道啊，罗什大师行啊，他心地清净。真正做到《金刚经》上所说的，不取于相，如如不动啊，行。大乘法里面供养，确确实实是这样。我们今天能不能接受，完全自己要认真反省。还会不会被外面境界诱惑？如果还会被外境诱惑，就不可以。我们要退回，不为外境诱惑，那就可以随缘了。决定不能攀缘，攀缘就错了。恒顺众生，随喜功德，普贤菩萨教给我们的呀。我们不能不知道啊！所以在境界当中，无论是顺境是逆境，善缘是恶缘，都要忍耐。
顺境善缘，不生欢喜心，不起贪心呐。逆境恶缘里面，不起嗔恚心，这就叫做与忍如中生决定心。决定心是说的这个，顺逆境界都不会起心，不会动念，不会分别执着。你心里有主宰，你得了，你有定慧了。那么自己没有入这个境界，确实苦行对自己决定有好处，有利益。所以佛陀的教诲，我们要真正懂得他的意思。愿解如来真实意。吾者身心清净，不染利养。清净心排在第一位，这个教法特别是对现代的众生，佛陀教导我们的纲领有三个。第一个是觉而不迷，第二个是正而不邪，第三个是静而不染。那么觉不容易啊，我们不会觉悟啊，这个像是上上根人。你看看《坛经》里面六祖慧能大师他教导的那些人，上上根人，他一生当中帮助这些人成就的实际上不多，42个人而已呀。真的开悟了，明心见性，这是从觉门走的。那么到我们这一代，谭旭大师说得好谭老师天台宗近代的祖师，我们在他著作里面看到，他很坦率地说，他说他一生当中参禅开悟的他一个也没看到，不但没有见到，听都没听说过。你就晓得这个事情难啊。参禅得禅定的他见过，得禅定的他见过，他听说过，开悟的一个都没有。诸位要晓得，修禅能得禅定，将来往生四禅天四空天，出不了三界，必须要开悟才管用啊，才能够了生死出轮回。你去想这个法门都不容易。教下，这教下讲是大开圆解，在这一代也不多见呐。云英法师算很不错了，过去我讲《楞严经》都是用他的讲义，黄念祖老居士在北京跟他们学生说，云英法师没有开悟啊。
接近开悟了，走到那个开悟的门口了，没进去。他的学生把他这个话转告给我，我听了之后点点头，我同意他的说法。由此可知，不容易。所以佛教末法众生为什么特别推荐介绍净土法门？净土法门修清净心，大乘无量寿经经题上给我们提出修行的纲领，清净平等住，把清净心摆在第一了，心要清净啊，这最重要的啊，清净心那是真正的幸福。这个受用你们想不到，为什么想不到呢？你的心从来没有清净过。我怎么说怎么形容你们都很难体会。学佛最要紧的，心里面没有烦恼，没有忧虑，没有牵挂，没有是非，没有人我，没有得失，好自在啊。心里面有了这些东西，你怎么会清净啊？所以你的身体不健康，为什么呢？累死了啊，累会死啊，清净不会死啊。你们从来就听到过说清净死了没有？就累死了。怎么累死呢？心累死了。心里面那么多烦恼，那么多忧虑，那么多牵挂啊，那么多是非人我，那还得了吗？所以你身体不健康，你多病，你也不懂得医疗的方法啊，你去找了些高明的医生，现在医生有医德的少啊，多少年轻人选择学医，问他为什么？赚钱呢？你看赚钱第一啊。过去韩馆长眼睛不好，看那个大夫，台北是名医眼科医生的啊，每一次给他治一点啊，搞了时候差不多快到一年了啊，还在不断的治疗啊。有一次我到高雄去讲经，他跟我一道去了，高雄也有个很好的医生，一次就把他治好了。什么原因呢？那个名医啊，是叫他每一次来他收费呀，一次给你治好了，那钱不就没有了吗？啊，我们才大彻大悟了。原来医生啊，慢慢给你治啊，是叫你啊拿钱的啊，叫你常常送钱给他了。现在真正有医德的人不多了啊，所以有病求医，哪个医生最好呢？我给诸位介绍，佛菩萨最好，佛是大医王啊。所以我这一生呢，我就求这个大医王，我不求世间的医生。我活到73岁了，没有害过病呐。什么原因呢？求大医王啊。大医王给我们的是根本治疗，心清净的。诸位要晓得，我们身体为什么会生病？就是你烦恼忧虑太多了。佛在经上讲，境随心转，一切法从心想生，
因为你心里面烦，忧虑多，烦恼多，牵挂多，是非多，把你整个身体细胞的组织啊改变了，破坏了，所以这个身才会有病啊。你如果心地清净，你这个身体每一个细胞每一个器官组织都是正常的，正常还有什么病呢？就心清净则身清净，身心清净啊，我们居住的环境就清净，这个环境清净就是磁场好啊，这是真的。一般人到这个地方来感受就不一样啊，他到这个地方来他觉得非常舒服啊，非常快乐，来了还想来，道理就在此地嘛。他的周边环境就好啊，这是叫境随心转的，所以清净心比什么都重要啊。所以你要想得清净呢，这个后面这一句你要记住，不染利养，名闻利养，五欲六尘的享受，决定不沾染。不沾染不是说不要，这个道理要懂啊。不沾染是决定不要放在心上，一切随缘就好啊，随缘就自在啊，决定不攀缘。而且生活越简单越好啊，世间一般愚痴人啊，没有智慧的人啊，天天想怎么样保养自己的身体啊，天天去找啊怎么补身体啊，啊补这样补那样啊，结果补成一身病。这真的不是假的啊，你的病从哪里来的？病从口如啊，天天吃补品吃出来的啊。你的思想就不健康，你的身体怎么会健康？我们在各个地方国外讲经都还不错了，法缘也很深呢。有很多同学问我，法师啊，你用什么方法进补啊？我看你身体不错啊。我说我有最好的补品啊。什么补品啊？台湾自来水公司的自来水。我就喝水嘛，其实什么都没有嘛。茶叶我都不要啊！啊，为什么呢？泡茶麻烦呐。操心劳神呢，这个事情不值得。啊，我吃饭吃一餐，非常简单，啊，你们看起来没有营养。我吃起来很健康，你们真受不了。这个是真话，不是假话。为什么呢？你们烦恼多嘛，妄想多嘛，身体是一个机器，机器不停地在运作，这个运作是要能量，能量就是饮食啊，饮食补充身体的能量，让这个身体好好的去运作啊。可是每一个人身体有消耗能量的机器，
油啊，借神能量的。我这个身体啊，是借神能量的。你们的身体是消耗能量的，所以你必须要大量补充，一天三餐不够，还要吃几道点心。可是能量消耗到哪里去了？你们不知道。我告诉你，95%消耗在妄念上。所以你的心越清净呢，你消耗的能量就越少。一点点补充就足够用。世尊当年在世，僧团里面日中一食，足够了。佛在经上告诉我们，阿罗汉，阿罗汉的心那比我们有清净多了，一个星期吃一餐，你就晓得他能量消耗的很少。辟支佛呢，比阿罗汉的定功更深，也就是心更清净，半个月吃一餐。辟支佛半个月出来托钵一次，吃的是什么东西呢？人家给什么吃什么，没有要求啊，去托钵啊，给什么吃什么，他就够了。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每一天要吃这么多东西，自己要生惭愧心呐，妄念太多啊，那都是消耗在这上面的。妄念少，心地清净，对于劳心劳力消耗多少。我在台中亲近李老师10年，我学他，他日中一食差不多有50多年了，一天吃一餐，吃的很少。他的工作量是普通的人呢，5个人的工作量都不止。平常一个人要想见他，一个星期之前跟他约，不是一个星期之前临时决定找不到他，他工作太忙碌了。所以我们才晓得，我跟他的时候，我才了解这个能量的消耗95%在妄念上。李老师工作量虽然多，他没有妄想，所以他消耗的能量还是那么少。我跟他学没办法，学不到。我也吃一餐，但是我一餐比他吃的多。我们吃小馒头，这是面食小馒头。李老师一餐2个馒头，我要吃3个。那个时候在台中，他的生活费用每一天台湾钱2块钱。诸位要知道，当时台湾钱对美金1:40。换句话说，1块钱美金啊，李老师可以过20天生活。但是我没办法，我一天要3块钱。怎么搞也搞不过他。这就是我们的心呢，这个清净心还是比不上他。生活越简单越自在啊，那叫真正的福报。福报不是有地位，不是有财富啊，福报是对于事出世间一切人事物的真相通达明了，生活简单，
随缘快乐，这叫真自在啊，是真正的福报啊。世间人不知道啊，心里面没有牵挂，没有忧虑，身没有劳苦啊，这是真实的福报啊。所以是不染利养这一句话，特别使出家的同学们牢牢的记住，一沾利养你就堕落了。换一句话说，三途就有份了，决定沾染不得。你的定慧成就可以随缘，随缘里面决定不沾染。宗门大德常说，百花丛中过，片叶不沾身，就是这个道理啊，那是随缘。六者，发一切种智心，日日常念，无有废妄。一切种智是如来果地上的真实智慧。我们学佛所求的就是这桩事情。梵文称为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也翻作无上正等正觉。那么从智慧上说，有三种。第一种呢，叫一切智，阿罗汉正等的。正得一切智，称之为正觉。第二种叫道种智，道宇宙人生一切万物这些道理啊，种呢是它种种的因缘果报，种种不同的类别形象，无量无边啊。这种智慧要成就了，称之为正等正觉，就是菩萨所证的。最后一种啊，一切种子啊，一切种子是如来果地上圆满证得的啊，一切就是阿罗汉证得的一切智，种子就是菩萨所证得的。阿罗汉证得的一切智是智空，只知道一切万法的理体性，万法皆空，这个是阿罗汉懂得的，所以他对于一切万法不再执着，他统统放下了。可是这一切万法究竟怎么发生的？现在人讲宇宙从哪里来的？生命从哪里来的？怎么样演变的？许许多多的科学家、哲学家都在那里探讨，到今天没有答案了。进化论里面说，人是猿猴变现出来的，进化来的，
这个话我们听听，你相不相信？我不相信。我为什么不相信呢？因为我看到那个蓄水池边还有好多小猴子，它怎么不变成人呢？总不能说这一部分的猿猴变成人，那一部分的猿猴还做猿猴，这讲不通啊。其实这些事情啊，都在佛经里头啊。非常可惜呀，这些科学家、哲学家没有缘分读佛经啊，这是缘分的问题啊。如果这些人遇到佛法，他们很聪明啊，他们对佛法的理解、其如，决定超过我。可惜他没有机会，没有缘。佛对于这个事情讲得透彻，这是真实智慧。所以阿罗汉知道宇宙人生的本体，菩萨知道宇宙一切现象，这现象怎么发生的，怎么演变的，他知道啊。可是阿罗汉知道体，不知道这个事的变化，菩萨知道这些事的变化，那个体不能相应，通通都明白，都相应的了，这是佛的智慧。究竟圆满的智慧叫一切种子。我们学佛不学别的，专门求证，日日常念。所以学佛不是求佛菩萨保佑你升官发财，保佑你长命百岁，全都错了。如果真实智慧开了，长命百岁太短了，你真正证得无量寿啊！告诉你，生死是假的，不是真的。所以对佛法其如的同学呢，都能够知道，死是怎么回事？是换一个身体，换一个境界。只要你知道断我修善，积德累功，你换的境界越换越殊胜，是这么一桩事情啊。最近我们居士林有不少人去做佛了，有三四位，我听说陈光标老居士也是其中之一。人家两个月之前就晓得8月7号那天走，8月初7。这是正常的现象啊。在他之前，我们这边有一位也是姓李的李居士，一位老太太，62岁，他还小我10岁呢。他往生跟李牧原居士约好，李居士叫他你赶快往生啊，我才能替你办后事。好，他提前往生。走啊，可以提前，可以延后啊，自在啊。那么这些都是我们亲眼看见的。所以我们这个地方的同学，念佛堂的、讲堂的，信心坚定，你亲眼看到的，
亲耳所闻的，与经典上讲的理论、方法、境界完全相应，佛这个经不是假的。现代的科学家肯定空间是多元的，多元次的。所谓三度空间、四度空间，从理论上讲，一直到无限度的空间。在事上讲呢，科学家证明证实，确确实实有十一度空间的存在，但是不晓得怎么突破。这个发现跟佛经里面所讲的完全相同。佛经里面不是讲空间，讲法界。经上讲的法界就是科学家今天他们讲的空间。他们没有办法突破，是不知道空间怎么来的，多元次的空间怎么来的。佛知道，佛说法界原本是一真的，为什么一真法界会变成多元次的法界？是因为众生妄想分别执着里头变现出来的。那么由此可知，只要你把妄想分别执着断掉了，所有不同空间的这个界限完全都化解了。换一句话说，那你的眼界就不一样了。你可以能看到天人的生活，你可以能看到恶鬼的生活，你也可以能看到地狱的生活，也能看到十方法界诸佛菩萨的生活。我们的生活空间一下就扩大了，你说多自在。所以佛家用什么方法突破时空呢？用禅定，清净心呐，心越清净，你突破的这个层面越大，你的生活空间就越大了。往生的这些人，他们现在在哪里？他们现在生活状况，你全都看到了。全都明白了。世间人贪生怕死，不了解事实状况，贪生怕死是很糟糕的事情。为什么呢？只要有这个念头，他将来转来生的转变，生活的状况跟这一生就差远了，那是一世不如一世。诸位都知道，人死了以后，有些人也大多数这个身体是僵硬的，但是念佛人走的时候身体柔软的，这个是一般人看到很稀有啊，稀有的瑞相。前年韩馆长往生，他的福报大，一百多人给他念佛，念了49天了。在台湾稀有，法师往生也比不上他。
他有录像带，大家看看就知道了。他走的时候，两次见到阿弥陀佛，一次见到莲池海会，他告诉我。走了之后，在医院里面，我们给他助念14个小时。以灵回图书馆，一个星期才入殓，啊，才盖棺材啊。对，一个星期当中，他的身体都是柔软的，满面红光，就像在睡觉一样，啊，完全没有化妆啊。两个星期啊，火化，啊，那个火葬场里面一片吉祥。平常人走到那个地方去，总感觉阴森森的，啊，寒毛直竖。但是韩馆长那一天火葬，走到火葬场，没有一个人不生欢喜心，一丝毫恐惧都没有。诸佛菩萨护念。龙天善神守护啊！啊，这是我们从台湾来的这些同学们亲身体验的，啊，亲眼看到的。这个是他老人家30年护持正法的果报啊，吉祥殊胜无比呀，啊！他到佛国里去了，今年年初他是3月5号往生的，我们3月5号在这里给他做2周年纪念，有同修看到了。啊，他也在我们这边在做，身边还带了几个，还带了几个人。啊，也有同修常常见到他，在我们这个道场护持佛法。啊，他是换另外一个身体。我们看不到他，他看到我们了。常常在这个道场护法。啊，我们这个道场有什么障碍，他也会预先通知我们，啊，来安慰我们。啊，说这个道场有佛菩萨护念，小小魔障不要紧。过几天就没事了。那么这都是真的事情，都不是假的。真有智慧，你就什么问题都解决。所以我们要常常念智慧。你看禅宗里面六祖坛经一打开，六祖叫大家叫什么？叫他们大家了，总念摩诃般若波罗蜜多，那叫六祖教人啊。所以中国的禅宗啊，它是学的智慧呀，啊。六度里头的般若波罗蜜不是禅定波罗蜜啊。啊，这个我们一定要搞清楚。啊，所以禅宗是修般若波罗蜜的。啊，那么这个地方就是。常念般若波罗蜜多，就是发一切种子心。那我们要不要去改念般若波罗蜜多呢？不必要，我们念这一句南无阿弥陀佛，也是摩诃般若波罗蜜多，啊，也是念一切种子。这一点诸位要晓得，啊，阿弥陀佛
这个名号是印度梵文音译。它的意思啊，是无量觉。阿翻作无，弥陀翻作量，佛翻作智慧，翻作觉悟。你想想看，我们每天不是念的无量觉、无量智慧，不就是一切种子吗？上面再加上南无两个字，南无也是印度话，意思是恭敬的意思，皈依的意思，恭敬皈依，无量智慧，无量觉，我们要把它整个翻译出来，就这个意思啊。所以念这句佛号是时时刻刻提醒自己，这一句佛号十方三世一切诸佛都念，一切菩萨都念，没有一个不念的。所以我们念阿弥陀佛就能够得到一切诸佛威神的加持啊，一切菩萨跟我们产生共鸣啊，这个力量多大呢？就世间一切吉祥当中最吉祥的，念阿弥陀佛。家里面供养阿弥陀佛。十方法界，我们今天讲，无量不同维次空间里面的众生，听到阿弥陀佛的佛号，都合掌赞叹欢喜，还礼敬呢。我们要明了，所以日日常念呢，无有枉费，不要忘记。且者于一切众生其尊重性，除我慢意，亲下言说。这个话真的好像是对我们说的。为什么呢？我们这就犯这个毛病啊。一切众生不分男女老幼，不分贤愚不孝，不分种族，不分类别，不分宗教信仰，一律平等尊重心。我们要学习啊。这个就是普贤菩萨十大愿王的第一愿，礼敬诸佛。为什么要修这条呢？除我慢意。哪一个众生没有功高我慢的？功高我慢是大烦恼啊。六个根本烦恼里面，它排在第四位呀。六个根本烦恼是贪、嗔、痴，第四个是慢呐。你这个烦恼要不消除，你读诵、听讲不会开悟啊？为什么呢？悟门被它堵塞。你修行不能提升境界，你才晓得这个障碍多大。如佛都非常重视，
儒家教人，你们去念《礼记》，就在第一篇，明白的教给你呀，傲不可长啊！啊，儒家是世间法，不讲出世间，所以说你的傲慢呢，可以了，不要再增长了。这意思就是这个意思啊。佛家是教你要出三界。要突破这个空间，那么换句话是，傲慢是严重的障碍，必须要把它断掉。你要不断烦恼，你就没有办法超越六道轮回。不但不能超越六道轮回，色界天你都没有份。诸位看看大乘经典，佛所讲的，生色界天的人慢这个烦恼没有了。换一句话说，骄慢的心还有，修行再好，你要是升天，也只能升欲界天。那么由此可知，傲慢心障碍禅定啊！你禅定修不成功啊！所以我们看到有些修禅定的，一般人都说：“哦哟，这个人呢，禅定不得了，有功夫啊，有神通啊！”我再打听说：“哎呀，这个禅师啊，脾气很大，动不动就骂人。”哦，我听了之后，算了，我不去看他了。为什么呢？我了解了，那个禅定的功夫，顶多欲界禅定不得了。不是真正的禅定，他如果得粗禅，绝对没有脾气，决定和蔼可亲。看到你做错事情，也不会发脾气。为什么不会发脾气呢？发脾气没有用吧？那何必发呢？发脾气之后，你马上能改过自新，你马上能够觉悟，那个脾气应该发。发的是对的，发了的时候你不能改过，不能自新，人家还怀恨在心，那你的脾气发错了，不可以发了。所以菩萨呢，这个发脾气是教化众生的手段的，不是真的有嗔恚心的。真有嗔恚心，他是凡夫啊，他哪里是修行人呢？不是真有嗔恚心，不是真正有傲慢心，他可以用这种方法作为教化众生的手段，这个手段用得很恰当，真正收到效果，那用得不恰当呢？那你就完全错了，你根本就不懂得观机，这应机施教啊。与一切众生一定要生尊重心，造作罪业的众生，我们也不能够轻慢他，也要尊重他。恶鬼、地狱、妖魔鬼怪，都要尊重啊！甚至是毁谤我们、侮辱我们的、陷害我们的，我们对他还是要起尊重心。你要说为什么？因为他无知，他才做错事啊！他要受过良好教育，要有智慧，他是好人呐，他不是坏人呐。坏人为什么会坏呢？因为没有受过教育，这个应当要原谅。何况佛告诉我们，一切众生皆有佛性，一切众生本来成佛，怎么可以不尊敬呢？所以礼敬诸佛，你要不懂这些道理，你不会做，你明白这个道理，你自然就会做。我们今天学了，常常在讲，诸位还是做不到。
这就是我刚才说的，听的遍数不够啊。我能够做到一些，我听的遍数比你们多啊，没有别的原因。去听经，天天讲，天天读。果然这样的时候不松懈。念个十年，讲个十年，你的这个念头自然转过来了。自自然然呢会落实到生活当中。不能落实到生活当中，都是熏习的变数不够。所以你们在日常生活当中还是随顺烦恼。还是随顺习气。这难怪呀。所以你们学经教的同学们，比一般听众熏习的时间一定要长很多倍。可是依旧不能落实到生活上，这个才知道业障习气的重，重得真是令人可怕。所以自己要知道，要觉悟，要认真努力发奋回头。你这一回头你就得大自在啊。你烦恼就轻了，智慧就长了。欠下言舌，对人戒污要谦虚，要卑下，这非常有道理。我们在华严经上看，哪一个佛菩萨是功高我慢的？一个都没看到啊！所看到的每一个佛菩萨都非常谦虚，都尊重别人。功高我慢的习气完全消除了，这是我们应当要学习的。八者与世谈话，不生畏诸。跟世间人言谈，不生畏诸啊。这句话很重要啊！什么叫畏拙呢？用现在粗俗的话来说，喜欢。听到别人的话，心里喜欢，心里执着，错了。不但一般闲谈不可以执着，不可以放在心上，这就是不生畏拙。也就是我们常讲的不分别不执着，一切随喜绝不放在心上。不但是这个事情，为一切众生讲经说法也不生畏诸，你的心才真清净。佛家讲的三轮体空啊，这种人才长生智慧，有丝毫执着就变成勤进，就变成勤实，落在意识里面去了。那个时候你生烦恼不生智慧呀。诸位现在在学习过程当中应当体会得到。虽然每一天在研究经典，每一天在台上讲经，还是常生烦恼，还是不生智慧，什么原因呢？你与一切法生畏拙，经上讲得好啊！我们
真正能够说是达到身结意趣，依教奉行，自自然然呢，你就能生法喜，法喜充满了，这里有乐趣啊，古人所讲的读书乐，读佛经最乐。世间任何这个快乐，比不上读佛经的快乐。乐是养生术里面最上乘者。你看世间人不是常讲吗？人逢喜事精神爽，遇到快乐的事情、开心的事情，特别有精神。你要是契入佛法，深结义趣，你那个快乐精神是永远不会断的，永远不会失掉的。然后你再为什么要学佛呢？佛里头有大乐啊，是为快乐而来学佛的呀。我是因为这个缘故才入门的。这个是当年方东梅先生把佛法介绍给我，跟我讲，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我被他这句话拉进来的，说我为什么要学佛？我要求人生最高的享受。方先生给我介绍呢，我这一生证实我对老师恩德念念不忘，不是他的指引，不是他的介绍，我怎么能有这么快乐的一生，这么幸福的一生，就老师的恩德难忘啊。好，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这里。